好，咱先回到上节课内容啊。上节课讲什么来着？上节课好像讲到是把一些东西嵌入，是嵌到这个网页里边，都有什么东西呢？最开始是声音 audio，然后是视频 video，还有呢一些这个，总而言之就是让可以复制那个 HTML 代码的，就复制进去。复制进去之后就等于在里边了。还可以有什么？比如说这个 SWF 文件能不能搁在浏览器里面？哎，可以。那它的源代码什么样呢？那就应该在这里边就可以找啊，这不是这设置是吧？在这个开发人员工具里边应该有这么一个查看源代码的东西，就检查元素是吧？嵌入式的方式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高度和宽度都是百分之百是吧？百分之百。如果是我手写的话，我把这个复制出来，我手写，我右键右不了了，是不是？那我就又想右键怎么办？那我就让它是50%，行不行呢？Ctrl V，然后呢，它的文件类型是这个，也就是说它打开方式这个，这是50%，这是打50%，保存一下，然后呢，双击它，哎，这个它就是50%了，是吧？但是看不到，看不到，在这儿它就不是，在这儿它就是，是吧？就是它有这么一个框框的范围，就这儿就不是嘛，这儿你右键就是这个网页的形式，这个就是到这儿，50%呢就是在这儿，当然选不动它，这是一种 Flash 文件的方式，Flash 里面就可以用鼠标啊，就可以用 Flash 来做好多东西了。包括 PDF 是吧？那么如果是 PSD 呢，能不能放到网页里面呢？目前来说是不行，它当做一个下载的东西，然后下载下来了。但是如果有相应的插件的话，其实一切文件都是应该可以打开的，只不过是你设置它的 type，然后如果这种 type 不支持的话，你给它相应的插件，应该就可以了。越来越多的东西都可以被浏览器所打开，所以浏览器就可能就会变成一个巨大的虚拟机，或者一个巨大的这个类似于基础的这个图形用户界面这样的东西。现在不是有基于浏览器的操作系统吗？我觉得就是这种感觉的东西。当然，这种动图呢，Flash 的质量是很高的。除了这种 Flash 的方式之外，还有一种方式呢是 GIF 的方式。在预览的时候，它并没有直接让它动起来。动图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动，是吧？动，我让它用浏览器打开它，那我判断它应该是把它解释成一个 image 元素，是吧？解释成一个 image 元素是这么一个东西，是吧？是这么一个高度啊、宽度啊。哎，注意，在我这个拉的过程中，它其实不断在变化，这个数值就在不断变化，因为这是一个浏览器自动生成的一个状态。它要默认显示全部，是吧？但如果放大了之后呢，就怎么拉它都不动了，怎么拉都不动了。这个图呢很大，是800×600的。那么如果我想做一个网页，并且把它这个图给拿过来，应该怎么办呢？右键它先复制，是吧？先复制，在这里新建一个网页，是里面有一个元素就可以了。image 空格 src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 gif 点的 cx 点 gif。保存一下，啊，存在哪儿呢？就存桌面上，就叫什么呢？叫一吧，叫 GIF 吧，GIF 点 HTML 是吧？我得改一下，这样就直接进文件夹了是吧？正好我改一下，叫什么？叫 GIF 点 HTML，这样其实就相当于能够打开网页的时候就配合有这个动图了。这个 GIF 图呢，到底是能不能打开呢？打开了它，看看，果然打开了。当然，它这个图片本身它的大小是非常大的，它的大小默认的时候是多大呢？鼠标放上去，800×600，哪儿写着呢？鼠标放上去，800×600。那么我如果想把它变得更小一点呢，就是说更合适呢？现在我的分辨率是640的，那么我希望它的宽度是600。或者说是100%的百分号，高度呢是50%的百分号，什么效果呢？保存一下，也就是说高度宽度能不能用百分比的形式？好像是可以的，是吧？可以的。但这个一打开，
这个其实就根据我这个浏览器它是自适应了，是不是这么一个感觉？哎，你看它自适应了，这种方式也挺有意思的哈。但是如果说我就想写10了呢，我说它就是100，它就是50，行不行呢？那肯定就写死，写到像素级别了，是吧？当然这传输的过程中可能会有损失，可能会有损失。这个图在这儿，那我说不是100，是50，是1和 0.5 呢？一和 0.5 保存一下，刷新，能不能识别出来呢？能，但是你放大之后呢，它就是这么一个像素点，是吧？就是一个像素点，这个像素点它就是一个点而已，虽然它里面好像有细节的样子，但是这是不可能看到的，不可能看到。那么小是如此，如果说是-100和-50呢，-100和-50呢，会不会掉个呢？哎，-100-50 Ctrl 减，并没有掉个。那如果说是-10,000和-50,000呢？5万，保存一下，这会是什么呀？哎，刷新一下，哎，变成这个样子，是吧？往下翻的时候，哎，就好像有一些变化，但其实这些东西，这就是有点要这个作死的节奏，是吧？后边加三个零，这个后边呢也加三个零，那么保存一下。那么浏览器到底可不可以理解呢？保存一下好像还真可以，是吧？真可以。但是在刷的过程中黑屏了，也就是说它到那块它应该计算相应的值的时候，它晕了，是吧？它晕了，而且滚动条已经消失了，滚动条消失了，就是浏览器好像有点这个什么了啊。浏览器刷新一下，刷新也不支持了。那么不知道，当然还可以更大更大更大，但是我们现在还是回来哈、啊，回来去继续研究这个东西，是吧？如果说更大更大更更大更大更大更更大，如果保存一下，然后能不能打开呢？是能打开的，它也没有那个什么的过程，是吧？这个滚动条好像有点溢出的感觉，到这儿它已经翻不动了，而且是全黑屏，全黑屏。我相信这个本身图里面并没有这种全黑的点，只不过它这个需要计算，比如说在这块的时候，这一片到底是什么颜色，然后它可能需要有一种计算方式。如果说我想为这个图配一首诗呢，应该怎么办呢？比如说图片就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呢这个诗就写在这个位置，写在这个位置，那么这个时候就得需要一个结构的东西。我们现在能够想到结构的东西就是什么呢？就是 table， 是吧？用表格的方式去左右它一下。什么叫左右它一下啊？就是一个左边一个右边呗。怎么左右啊？ table 里面是 TR 什么意思？ table row， 是吧？ row 里面有什么呀？ row 里面有 table data 啊，行里面有列，是吧？那么这个就是图 Ctrl X， 这个呢就是诗怎么写呢？比如说随便写一首，然后这样呢写出来之后一刷新，看这个、不是这个，是吧？到这儿来打开它，看，哎，这个大小其实还是这个位置，是吧？这个位置，这一个鸟，是吧？这一鸟能感觉到吧？我们仔细看的时候，这些点其实都在变化。其实我们真正理解它的时候，它就是这个像素点在变化，每一个像素点都在变化，我们看起来它仿佛就动了，是吧？当然这个有点乱，是吧？而且呢，这个浏览器在这个临近的像素点的位置的时候，为了这个图像更圆滑，它并没有把它做成像素点的状态，而是做成一种像这个和光同尘，让周围模糊的感觉。当然，如果是一个点的话，我们就能够看到，哎，对吧？这个像素点其实是有的。那么但它这里面其实无时无刻在计算，当你认为那个是一个像素点的时候，它也可以再深化下去，然后根据周围的颜色去计算它自己的颜色。这首诗是什么诗呢？哎，那么得根据现在的这个感觉来做，是吧？现在的感觉来做，先把这个大小给去了吧，这个大小就容易乱，这个
就只有画没有诗了。现在不是得写首诗嘛，是吧？写首诗，这诗就在这儿，是吧？这个，当然它的高度呢，有点不大合适。这个位置呢，就在这儿，是吧？居中对齐的。那么我看到这一幅画面啊，我感觉到我心中有了灵感，有了灵感。我现场啊，做一首啊，做一首。这首诗叫什么呢？叫《春晓》，是吧？春眠不觉晓。你看这个诗意呀、啊，往往就是在瞬间的流淌啊。这个书法仿佛都感觉到我的这个诗影啊，我诗影哈。这样一刷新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于是这样，这诗就写在这儿了。当然，如果说我不光是想把诗写在这儿，我还想把诗写在画里边，就写在这个位置，行不行呢？那就得想办法了，想办法就得把这个图片当成一个背景图片，然后呢，去在这个背景图片上写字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我们去搜一下呗，啊 ，HTML 设置背景图片，是吧？设置背景图片 ，HTML 设置背景颜色和图片，哎，这块有这么一个，有一个超链，这么个超链。那么 background body 的 background 的属性是吧？那么这个里面设置背景图片和背景颜色有什么方式呢？一个是 bg color 是吧？一个是 background 的属性。那么总而言之，就 body 元素加这么一个属性是这样用的啊。如果背景图片小于网页窗口的显示图片，那么这个背景图片将会自动重复。那么它就会自动重复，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建议这两个属性在新的标准中已经不建议使用，而建议使用 CSS。 那么这个怎么办呢？其实我再回来搜，是吧？回来搜什么呢？我现在要在哪儿设置，是吧？这现在一左一右，我要在这个 TD 里面设置，这个 TD 里面设置，然后它里面有个背景图片，是吧？让它小一点，让它的高度是这个30吧，300，但是宽度是300，其他不管。然后让那它在那边设置，是吧？让它在那边设置，就是这不是这个吗？这个不是，是吧？这不是在这儿了吗？在这儿设置，在这个给它设置一个背景图片，那么行不行呢？行不行我也不知道啊。那么就搜什么呢？搜这个 TD。空格设置背景图片。当我搜 TD 设置背景图片的时候，应该就是能够看到 TD 设置背景图片的东西吧。那么搜出来的有一些结果，是吧？这块有这么一条链接叫设置背景图片，是吧？自适应大小 TD， 是吧？这就是这个论坛当中的，这里面就有相应的一个东西 table 这个结构跟我们差不多，是吧？一个 table 里面有一个 TD TR 里面有一个 TD 有一个这个东西，我把这个 TD 跟那个 TD 换一下就成了吧。整个拿过来，然后在这儿来整个拿过去，这个东西是吧？但是我春晓还想留着，三列先，整个拿过去，然后把春晓给割回来，是这么一个节奏吧？是这么一个节奏，哎，然后这个割过来，春晓搁这儿 ，Ctrl+S。然后到这个里边刷一下，并没有东西出来，为什么呢？仔细看一下它的这个代码 ，background image ul， 它这个东西是要这么一个 jpg 的，但是这个 jpg 是用这个和这个引起来的，我没有这个，是吧？所以我要有这个，怎么办？我把这个拿过来 ，Ctrl+C， 哎 ，Ctrl+V， 保存一下，然后呢，在这刷新。哎，于是我看到它这块是不是就有一个相应的背景图片了？虽然这个背景图片大小也有点怪异，整个也有点怪异，但是确实是有一个背景图片了，对吧？确实是有一个背景图片。我如果想让整个的这个 body 都有这么一个背景图片，行不行呢？哎，我们先看看这个结构哈，先看这个结构。首先是 style 属性 ，style 属性等于什么呢？等于一个什么东西？就是 background image 这个东西冒号，这个应该给它赋一个值，对吧？
给它赋一个值，这个值呢就是一个图片，哪个图片呢？是有一个地址的图片，哪个地址呢？就是这个地址，然后有个分号，分号后面是 background repeat， 就是好像是这个东西是不是能删掉？我们把这个东西简化再简化，就这么一句话，简化的再简化，简到一句话，仍然好使，对吧？仍然好使。如果说我把这个属性直接给这个 body 行不行？或者给 table， 这块还没 body 呢。body 默认的就没写是吧 ？body， 然后杠 body 里面有个 table， 然后呢把这一个属性 style 属性 ，Ctrl C 过来给 body 行不行呢 ？Ctrl C 过来，就是整个，哎，怎么存起来这么慢？可以对吧？然后刷过来，是不是整个是一个大图？大图里面，如果说我在这儿给它搁一个那个弹跳球呢，这个弹跳球在这儿呢，是吧？我把它这个东西拿过来，看它能不能拷贝过来，拿过来拿哪儿？拿到这个 body 一出来就是弹跳球，然后呢就是一首诗，行不行呢？刷一下，弹跳球在这儿。这个东西的结构呢，其实就是它有一个大的 body， 有一个大的背景图，然后呢上面是一个 SWF 嵌入式的东西，下边是这边是一个 image， 这边是一个这个图是吧，这个是一个 TD， 这个 TD 里边有一个背景是这个图，是这么一个节奏吧，是这么一个结构。那么我现在想把它变成透明的这个东西怎么办呢？那么显然还是得在这里边文件，然后在这个发布设置这个里边呢，有这样一些设置，比如说，这是那发布设置哈，这是发布设置。比如说什么呢？比如说优化颜色呀、交错呀。我经过自己的试验之后，觉得这个最合适啊，就选中。然后呢，这个抖动呢，这个就先选有序吧。比如说发布之后呢，就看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具体效果。这个呢，就是一个动态的 GIF 图，这个就在这里。然后呢。这个 GIF 点 HTML 就这样的一个东西，这样的一个东西，咚咚咚咚咚，是吧？这样一个东西。当然，如果想让这个图小一点，或者多来几个都没什么问题。当然，如果说把它做成一个背景图，其实也可以，就是这个做成一个背景图，然后这个图搁在这块都可以。但是如果说这样呢，我这个不用了，然后呢？我在这里面呢，我希望有这么一个浅色的图，就是大背景是这个图没问题，但这个小背景希望是一个更加的这个浅色的图。这个有了这个之后呢，先保存一下看效果，保存了之后看一下效果，打开它就看到这样的效果是吧？这是一个大背景，背景上有这个东西，那这个东西能不能有它自己的小背景啊？能不能有它自己的小背景？那么小背景是什么呢？小背景比如说我在这块找到这样一张图，叫做 1.gif， 我们双击它看一下这个图。这个图其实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粗糙的，但是呢因为它这种保存方式呢，就造成了它的一种，就是它能够动是吧，它能够哒哒哒哒哒动，但是呢它就是有目前来说是这样。但是比它更好一些的方式就是 PNG 的方式。如果是同样一张图，我们比较一下区别哈。如果同样一张图，这就是 GIF 的图，但 GIF 图能动。但如果说是 PNG 的图呢， PNG 图呢，把这个图文件同样一张图，我存两个文件啊，同样的一个东西存储成网页所用格式，然后呢第一张图是 GIF 图啊，透明的，这个我们可以看到是这个效果是吧？但如果是 PNG 图呢，哎，它就非常非常的光滑，我们可以看到它非常非常的光滑，甚至还有那个半透明的效果就加进去了。比如说把它存到这个桌面上，就叫 2.png 吧， 2.png， 然后我们用浏览器去看它这个过渡其实是相当光滑的，而且把它放到这个里边，它应该也是相当光滑的。这个在这儿来一个
image 空格 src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 2.png， 保存一下，然后呢在这里面刷新。哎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边缘是相当光滑的。那么但是我能不能把这个，我看这个再做一个背景图呢？比如说现在 table 有 table 的背景是吧，这个 不是，这个是 body 的背景是吧， body 有这么一个 style 里面有个这么个背景，那么这个 table 里的 td 能不能再做这么一个背景呢？那我们试一下吧，试一下，前面是 p， 后边是杠 p， 然后呢把它保存一下，保存一下，然后 Ctrl C 加 V， 喂喂喂喂喂喂，但这张图就不要这张图了，要哪张图呢？要那张图，哪张图？就是 GIF 里边的这个，这张图，就是 GIF 里的一，是吗？让它是 GIF 里的一，就不是春晓了。保存一下，然后到这里来刷新它。我们可以看到 table 有 table 的属性，这个背景。它有它的背景，然后在下面其实也可能有更细节的背景。当然这个为什么点点点来着呢？因为它是 GIF 的文件， GIF 文件很难做到那种特别特别光滑，是吧？小动图即使优化其实也很难做到特别特别光滑。当然如果说我想每一个 P， 比如说某一个 P 有一个某一个 P 的背景，成不成呢？就说我想把这个东西做光滑了，怎么做？我这样文件新建一个多大呢？就比如说比如说300×300吧，就拉一个渐变做成 PNG 不就成了吗？或者 JPG 其实都可以，因为它又没要求半透明，就是如果就要求半透明或者那种效果呢，那么这个时候先拉一下，拉一下之后呢双击它做成半透明的效果，这不半透明了吗？ Ctrl Shift Alt 加 S 保存，把它保存成什么？保存成 PNG， 叫什么名字呢？叫 3.png，保存了，保存了之后让它这个东西不是那个图了，而是3.png， 又透明然后又半透明，还能够比较清晰。但是有一个缺点，它不能动，是吧？这个图它不能动，所以很难有一个十全十美的选择，是吧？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这种感觉是半透明吗？能够看到这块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拐弯什么东西进来，是吧？如果再透明一点呢，就是把它从63变成28，就是模模糊糊蒙了一层，但是它的边界始终是由什么限制住呢？是由这个 TD 的范围来限制住的。刷新它，存了没有？3.gif 3.png 替换，刚才没存是吧？哎，刷新一下。哎，这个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我们这次练习一下吧。属性是什么属性？这个属性叫 style 属性。然后呢让它等于什么呢？让等于 background image， 然后冒号 url， 哎，一个字符一个符号都不能错。这次我们讲的就是这些内容。可以给 table 加这个属性吗？不知道，你来试试吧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